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币圈先知。常常有人问我，你怎么知道要买这个？你怎么知道该跑了？今天我不讲玄学，直接把我的工具箱打开给你看。在这个视频还没有开始之前呢，赶紧通过我视频下方的链接去注册Bybit。通过我的链接注册Bybit可以享有非常多的福利之外，还有 up to 3万的 welcome reward 让你来领取。然后呢，如果你看到这一个你点开我链接看到这一个有两个方法。第一个，你打开 VPN 这个就解决了如果解决不到的话，你可以在这里有一个 live chat， 你可以问那边的工作人员，然后那边的工作人员会 support 你，然后你会看到我的 referral code Coin Oracle 就是了。 OK， 你要用 email 或者用电话号码来注册都可以，非常的方便，赶紧去注册吧。OK， 市面上的工具有几十个甚至几百个，但你不会全用是吗？但我今天就挑了5个最核心的，从看大户、看情绪、看基本面、看自己的4个维度各讲一个，再加一个终极武器，5分钟让你从瞎炒币进化成数据说话。第一个工具 Nascent， 号称聪明钱的追踪器。币圈最残酷的真相是什么？是你以为自由市场其实是巨鲸的游乐场，你不知道他们什么时候买，什么时候卖，当然被割啦。Nascent的核心能力就是把钱包贴标签，你把一个地址贴进去，它会告诉你这个是不是基金钱包，是不是交易所的冷钱包，是不是某个项目团队的钱包。更狠的是，它可以追踪聪明钱的流动，那些历史上赚过钱的钱包最近在买什么卖什么，你一眼就能看到。很多人靠这个在土狗爆发前就进场，你不需要比巨鲸聪明，你只需要在他们的后面。第二个工具 Sentiment 情绪分析王。币圈涨跌很多时候不是基本面变了，是情绪疯了。你要在别人贪婪时恐惧，首先你要知道别人有多贪婪。控整个 Twitter、Reddit、Telegram 看某个币被提及的次数突然飙升多少倍，讨论的语气是正面还是负面。我做过一个统计，社交热度暴涨的那天 80% 的几率是短期的顶部。为什么？因为该进场的都进场了，后面没有人接盘了。Sentiment 就是在让你 FOMO 最高点的时候看到大家都在喊买的警讯。第三个工具 Glassnode 链上数据的祖师爷。很多人买币只看 K 线，但 K 线可以画，链上数据骗不了人。Glassnode 提供超过1200个指标，从活跃地址、人数、交易所流进到长期持有者行为。我最常用的就是交易所净流量。当大量的比特币从交易所提走，通常都是大户在囤货准备拉盘。当大量的比特币涌进交易所，可能就是要砸盘了。Glassnode 还有一个指标叫 MVRV， 简单来说就是市场价值 vs 事实价值。当 MVRV低于1是历史的底部区域，高于 3.5 就是历史顶部的区域。过去3次牛市全部都验证。第4个工具 Coinbase 2026年最佳投资组合追踪器。这个最容易被人家忽略了，很多人买一堆币，交易所一个钱包， DeFi 一个钱包，质押又在另外一个地方，月底算账的时候根本不知道是赚还是赔。Coinbase 支援超过120条链，1000多个 DeFi 协议，你把交易所的 API 和钱包地址连进去，它自动帮你算出你的总资产、盈亏、各种币的占比。它还有 AI 助手，你可以直接问它这个月赚了多少钱，我哪个币亏最多，我的比特币占比太高了吗？不用自己算，
1秒钟就给你答案。最后一个工具不是网站，是思维模式 ChatGPT 加上公开数据。很多人不知道，其实你可以把链上数据直接给 ChatGPT 分析，比如贴一个巨鲸的地址，问他这个钱包过去30天的交易模式是什么，或者贴一份项目的白皮书，问他用最简单的话告诉我这个项目在做什么，风险在哪。ChatGPT 它不会帮你直接预测涨停，但是它是最便宜的资讯差消除器。OK， 我已经分享了5个加密货币最有用的工具给你们。如果你还没有注册白币的话，马上通过我的链接注册白币，赶紧去注册。如果你的身边的朋友也对加密货币有兴趣的话，也麻烦拉他进来，通过我的链接注册。所以今天分享了5个工具，你不用全都会，但这5个会了，你就不会再瞎炒币了。